走在街道上，可以感受到这座城市日益国际化的风范。人们更多地追求生活的品质和品味。2020年，我在上海创立了工作室，开始做高定品牌 Rainier Bespoke。要什么款式，可能就得你来帮我想。但颜色我基本上想是要个深灰。选择我们品牌的客人大多数都是年轻人，除了结婚人士、商务人士，我称他们为热爱生活的一批人，就像我一样，愿意去尝试不同的风格和设计。一般我们会根据客人的要求和喜好去选择面料，面料一般会分成克重，克重越高它的面料就越厚。颜色呢更多是取决于客人的肤色，还有他对于场合的需求和他个人的一些想法。在选好面料之后呢，我们会再进行款式上的确定。一般我们量体需要量大概20个位置左右。在量体结束，选好面料还有选好款式之后，我们会根据它的尺寸、体型还有它的要求去进行一个毛样的制作，把整个衣服剪裁好，结构也处理好，然后用手工的方式把它组装起来。然后呢，到时候会邀请客人来试这个毛样，其实也是一次二次打版的过程，让整个衣服可以更加的贴合选择这件衣服的客人。第一次试身结束之后，我们会重新发给到制工的师傅，他会把整个衣服拆开，然后根据我们重新打的那个版，在现有的50%的基础上进行版型的调整。一套定制西服的工期一般都在1.5到2个月，一件衣服准确的工时差不多在50到80个小时。一般我们的手工成分在整个衣服中的比例大概在70%左右。因为对服装文化感兴趣，高中毕业后，我来到伦敦时装学院，专门学习男装的高级定制。一开始连缝纫机都不会裁，学习中慢慢了解到，原来手工的高定还有这么多的工艺和讲究，便更多的去实践，从打版工艺到缝制。为了更好的呈现我们的衣服，我专门请了一些国内经验非常丰富的裁缝师傅，不管是从缝线、裁剪还是手工制作，其实我觉得中国师傅早就达到甚至超越了国际的标准，技术层面有一定的学习和了解，这样才能跟他们更好的进行一个沟通。可能他们对高级定制还有服装的理解更加是停留在他们的认知里面，所以他们可能需要一些新的东西来进行改变，就变得更加有趣，更加的吸引当下大家对于服装的一些喜好。正是因为师傅们愿意接受新的东西，而我们呢也一直在坚持这种传统的手工技艺，我觉得这两点的结合呢，可以让衣服有一个更好的表达。而高级定制的品质也正是在这一针一线的匠心之中。西装我觉得更多是它有一个很基础的传统的东西，我们在上面根据每一个人自己的想法、自己的特点、自己的理念去做一些调整。像这件衣服，客人是一个很年轻的90后，倒三角的这种英式西装的基础上加一个很有趣的这种钝角的领型，甚至还配合了很夸张的斜心口袋。一件哪怕最普通的最简单的西装也可以做出只有你自己的风格。在上海创业这几年，真正的与城市文化以及在文化孕育下的人接触的时候，设计思想也会不断的成长，会更加注重融合生活，把中国文化中一些美好的感觉通过服装表达出来。做服装行业也是做服务，在与人沟通的过程中，设计师的想法会被慢慢认可，这也是令人欣喜的过程。作为国内兴起的男装品牌，我相信我们还有更长的路要走，这也激发我们不断去突破。希望通过我们品牌的影响、文化的影响，给大家更多新的体验，让更多的人可以放慢脚步去
感受生活。